等等，这样的结局你甘心吗？这就是你想要的作品吗？放家野犬，天下无敌。喂，哥们儿，大晚上怎么了？我可以按照你的要求重新写这个故事，但是你也得答应我一个条件，这个故事的主人公必须还是江浩辰。哥们儿，你别闹了，故事都不一样。我是认真的，我可以改变他的身份，改变他的外貌，改变他的姓名，改变他的一切，但是他必须是江浩辰。哎呦，行行行行行，随你的便，只要你给我一个新故事就行，喜剧啊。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